来这里泡澡吧。我来煮一个意义。再见啦。你要去拿酱油啊？啊？我的菜菜快要可以吃了。你的还没吧？你的怎么都还没开始冒泡泡？我的开始在冒泡泡。我的里面都是菜菜耶，我来烫一个鱼肉，烫这一块很好吃的鱼。好，放这一边呢。这个鱼啊，好烫啊！这里放一个好吗？这个鱼放下去会变白色的哦，它全部都变白色就是可以吃了。我看一下，有变白色的吗？还没。那要很久吗？对，一个变白色了。那个是菜头，本来就是白色的。本来是白色。是啊，他在洗澡啊。他出来一个了，他出来一个。哇，你看他快要整个变白色了。对呀、啊，妈妈。这个鱼快要全部变白色，本来是这个色。透明的。